甲流之后一直咳嗽，千万不要硬扛着，当心引发病毒性肺炎。今年流感99%都是甲流，家里有娃的一定要注意了。这是一个9岁的孩子甲流引发肺炎的肺 CT 图像，左肺下叶呢已经出现大片状的白肺，很多孩子甲流退烧之后又开始剧烈的咳嗽，这是因为甲流病毒侵袭了呼吸道黏膜，导致黏膜完整性被破坏，更容易引发炎症反应。当炎症进一步蔓延到肺部，就很容易引起肺炎。所以甲流退烧之后，孩子还是反复咳嗽，可以用一些抗病毒的儿童止咳药，比如说小儿肺热咳喘口服液。他之前连续3年入选了国家卫健委的流感诊疗方案，用它联合奥司他韦治疗有效率比单用奥司他韦更高，可以达到 93.55%， 而且它还能够有效的缩短病程。除了合理的用药也要保证充足的休息，保证营养的摄入，可以让孩子多喝水，保持家里面室内通风良好，多注意个人卫生，避免交叉感染。希望我们的孩子都能健康成长。这个小知识点，我们的家长朋友都了解了吗？